但我好像打不过他，说实话，团长一级打不过奶妈的，别想太多了，想办法补刀，别给他消耗。把他们吊在杀手码头上，难受了。把他的腰子砍出来，苟一会，苟一会。我多大？今年27，过年28，快30了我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所有人。那英雄啊，更不会忘记仇恨。快30你还单身吗？暂时不想考虑这方面的事情。爽到极点。清算就要来临了。受不了，这个人消耗了，这没办法，这奶妈。把奶妈，别把奶妈杀了。快！哎，我刚是被什么东西困住了？光辉，光辉来了吗？不好杀他，你不处理小兵搁这烧什么呀？小兵打你不痛是吧？再躲一躲他 Q， 别给他回血，他 Q 到我是可以回血的， Q 到我回血加移速。塞拉斯，他要往那边跑就别管他，我不能给他换掉。沉默也消耗。大海和人们背叛了我。空中之鱼。上不到了。人人有份。管你。再烧你也就前期我等级低你可以欺负欺负我，等级起来你这个基础伤害怎么可能够呢？这一种好像可以把后排兵炸死，还多了一把残兵，下一波兵就不行。看咋是320，小兵刚好320，下一波小兵是328，差8点伤害，再多一把残剑就可以。这你得去跟虎牙谈。暴困，爽到极点，快，
不记得。大海没有尽头。好 ，OK， 掉了。换。把他们吊在上面。让你来赢，要怎么样？烧呢，大刚，白银打不了，兄弟们不喜欢我打白银。还好，我没有心情去练其他英雄。这个神奇兄弟们应该能理解吧？当心炸药龙，更多火药，看死！搞死了你！我才亮过我来。点住了兄弟们，不然我必炸他。你这每天的路波都有，快逃生！我就知道，又一个，我操！打了他两管血，离谱！你今年是不是上过十分钟峡谷第一？上过两次，好吧，一次十分钟，一次二十多分钟，也是上过两次的好吧？上完之后别人给你英雄班了，你直接就记了。他非要靠近了他再 Q， 这样命中率会高一点。这个人。受不了了兄弟们，我操，一个一伤害这么高的吗？感觉要死了。怎么还在这里等着被 A 呢？没法玩呢兄弟们，他们中单来了，打野来，打野来了，中单来，轮流来，就是不会给我发育。哎，你怎么定个机器人呢？你定机器人干什么呀？啊，定个机器人是真没用的。这个太肥了，我看都不敢看了一眼，说实话。哦，老师起飞了，我操！啊，大哥不要啊！啊！说实话，好像又有一丢丢机会。我先点个否，不来吗？我得先手平 A 他，我才能杀他，只能赌。我现在回去家里面手一样是等输。砍断他们的骨头，就这么干。回来是会变得更强。这样杀的比较好杀，如果直接用二天筒炸的话，他可以直接躲的。我现在什么想法？我现在想法是我赢不了，我能多杀他们几次，解解气也好。大哥，你觉得呢？你觉得怎么样？他们前面把我搞得这么惨，我不得杀两波回来，不然我今晚怎么睡得着？
守住了这个奶妈这么大的，你就能再炸他们一波就好了。这大龙看能不能抓一波这个劫。哎，他怎么还被 Q 死了？天命！哇，差一丢丢，说实话。讲述着我的故事。哎，火爆！没门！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嘛。算了，我不能死。怎么又推进了，兄弟们？快回来呀！别再上路了呀！干嘛呢？掉一个水晶珠，掉两个的。完，没炸到桶子，坏了！好快的反应哈！又他妈切我！让我把他打残了，我把他们全部打残了，好像没用了，队友一个都杀不了，好像无的了。如果 AD 在的话就好了。算了算了算了，下班下班下班，兄弟们，明天再玩吧。